好，再次给他们热烈的掌声，谢谢我们来自达人乡土版部落的青年们。好，我再次讲解一下，一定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太原明里，太原那边明里是阿美族，怎么会是有台湾族的青年在跳舞，但是又跳了阿美族的这个舞蹈哦？那其实这个就是米八六的功能啦，就是这个换工制度互助合作的精神。那其实这样的精神呢，一直在从早期一直到现在，一直在这样的模式一直在进行当中，所以今天也是一个换工制度的哦。哎，我们要换什么工哈？好，在活动开始之前呢，我们想先来介绍一下，今天有特别多的嘉宾来到现场来支持他们哦，太原有谷米米也支持我们太原的部落的族人。那在这里，我们要一一的来介绍到场的贵宾们。第一位是农业处的处长，我们的许瑞贵许处长。第二位是乌龙院美食馆的老板，我们的张豪杰张老板，欢迎您。还有我们圣母医院的蓝主任，欢迎您，谢谢。还有我们农粮署东区分署台东办事处郭主任，欢迎您。还有我们民政处处长严志光，欢迎我们的严处长，以及我们立法委员刘兆豪，我们的刘立伟，欢迎来，谢谢你们。不好意思哦，今天那个米是主人了吼，所以我们今天就不安排我们各位长官来致辞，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来到现场来支持这个我们这一次的揭开米八六的神秘面纱的活动。好，接下来我们要透过一部影片呢，来实际来了解太原有谷米米跟米八六到底是什么样的方式，在这样的一个部落。那我们知道，其实，在太原除了米火之外，我们知道他们其实就是山谷里的主人哦。所以我们特别透过一部影片来了解，来揭开米八六的神秘面纱。